说不好听，您那是名人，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，当然不会往心里去了。可是默默不一样啊，她毕竟是个姑娘家，这一行一动注点意，准没错。是呀，造谣的人是真可恨。但是我觉得也有一种人，他特别可悲，就是以讹传讹的人。哎，这么大点事儿，他就跟没见过恐龙下的蛋似的，哎，就能传的跟恐龙下的蛋那么大似的。你说有意思吗？不是，姜老师，我怎么觉得您话里话外像在说我呀？我好心好意告诉您，您可千万别狗咬吕洞宾啊！你看你这话跟骂我似的，我是狗吗？我怎么可能咬了你呢？我知道你一定是好心好意，那你敢不敢再勇敢一下？你把是谁跟你说的这话告诉我。我不敢，我这一好人没好报，我凭什么告诉你啊？你可以不说，我觉得你特仗义，但是你能不能告诉给你传话那孙子，你跟他说无事生非，他有可能就嫁不出去，即便是嫁出去了，他早晚也会被别人给甩了。哎，你有病吧，江夜？我怎么了？我又不是说你，我不是让你带话给人家吗？将来我们家默默谁接谁送啊，跟他一毛钱关系都没有，羡慕嫉妒恨呗。哎，你别走，你把话说清楚了，慢慢说，长着呢日子。有病吧，搞笑。帅哥啊，别总耽误工作，有点敬业精神好不好？我这还不敬业，我多敬业。哎，这是我妈亲手做的点心，我认为呢该分享一下。谢谢。那个，你为什么辞职了呀？你怎么知道？我刚从你公司那边过来。啊，安伦他离开了，去了新公司，带我一起去的。安伦？安伦带你跳槽啊？他现在还是我的上司。松阳，你别瞎想啊，我本来想找个时间好好跟你说这事儿的，可是家里最近事太多了，我就没关系。默默，我很大度，我不是那种斤斤计较的人。我觉得你去任何地方你都可以很好的表现，我相信做什么肯定都是很好的，我放心。放心吧，我会好好照顾自己的。是的，行了，那你先进去吧，我去找亮哥吃饭了。那我走了，你路上小心。哎，等会儿，没发现我吃醋了吗？啊，抱一下。去吧。那我走了，路上小心啊。拜拜。你先上车吧。行。赶紧吃吧，吃完了你再看一遍英语台词。哎，还有压力。你得熟练一下台词，不能到时候说的都是中文式的英语。其实吧，我觉得要求也不能那么高。你想，你玩那个角色，他只是英文说的很熟练，但英文并不是他的母语。你说不说也没有道理。说的是挺有道理的。不过我问你啊，如果一个外国人把中文说的很好，你是什么想法？那相当厉害啊。那你呢？我明白你意思。我会奋发图强，努力的。赶紧吃吧，吃完了我找了一个英语视频，对你的发音有帮助。一会儿你吃完了可以好好看一看。好吧，那我吃完了我先去看，你多吃点，不用着急。你太瘦了。有事找你，几点回家？我妈让我赶紧回去。那咱们就这样。我觉得今天晚上学习可以先放一放，吃完饭了咱们俩去待会儿，聊会儿天，然后再回去。怎么了？没怎么。那上床睡觉呗。快点儿，挺冷的。猴老冷的，赶紧吧。
可妈，我想了，这段时间吧，发生的事确实太多，我也确实没有站在你的角度去想你的事儿。你能原谅我吧？啊，不能。嗯哼，我是不是有更年期了呀？你说那要不然我怎么那么歇斯底里的吗？以后我坚决不跟人家吵架了，真的有失水准。从今天开始啊，你就得监督我，提醒我，少让我犯那种低级的错。一个可悲的人没有资格说别人可悲。您说的没错，我是更失败，但是没什么呀，因为我从来就没有成功过呀，不像您。哎呦，曾经红得发紫，紫了以后呢，烂了，烂了还不要紧，碰不得摸不得的，真以为现在还红得发紫呢？哼，在外面啊，还跟那流量明星比，撞得头破血流的吧，回到剧团里耍威风撒耙子。我看您呀，就是耗子扛枪窝里横，也就只能在这一亩三分地儿的地方耍威风，找回忆。姐，别说了，我试试。哎呦，真的是！张爷，你这是出了名的小心眼儿，你。我就愿意是小心眼儿，我就是小心眼儿。你以为你抱了罗夏大腿，他就能给你撑腰了？我现在告诉你吧，罗夏能不能当团长还不一定呢。真有意思，他当不了，你当啊啊！我不当，可我们家男人有机会啊。文化局的于副局长已经找我们家男人谈过话了，征求他当这个团长的意向。要不是他跟咱默默纠缠不清，我也不会这么对他。我知道你会说，松阳没有那么不堪，他最近进步也非常非常大。可是，你看。跟安伦一比，高下立判。你说咱默默也不知道被松阳灌了什么迷魂汤了，还处处都维护着他。你说，你这么拦着他们两个人，万一，我说的是万一啊，万一今后他们俩真好了，你怎么办？万一他们俩好了，那是他们的事儿，我不接受松阳，那是我的事儿。不碍事儿啊，你曾经明确表示过，说我们两个人就给建议，对吧？那么到现在你怎么成了大包大揽了？不是，那你看今天松阳是不是就把他所有的缺点都暴露了？肤浅、自私、任性、冲动、争强好胜，还争风吃醋，这在情感和婚姻当中都是大忌讳呀。那你说他配得上咱默默吗？啊？我这问你话呢，这不是啊？绝对配不上。这个秦始皇的说法啊，还是比较统一的。不管是历史上的一些记载呢，还是百度词条上的记录，都说他是第一个完成全国统一的铁腕政治家。但我认为啊，不准确，他并没有完成华夏统一这件事儿。嗯，是不准确。我上学的时候记得书里说过，秦始皇是在公元前221年灭六国的。灭六国没错，他还南平百越，北击匈奴，这太多了。说他是铁腕政治家呢，我觉得没毛病。但是你要说他是统一的华夏，我认为差点意思。有一个小国他就没灭掉，那就是魏国。你看看。我没说错吧？你说这安伦他这知识面可真广哈，所以呀、啊，这个人的魅力啊，他来自于各方面，光有脸蛋儿是不行的，是吧？也没用、啊。那个，所以说呀，得熟读历史。是。哎，是吧，松阳？啊？
安伦说的对。嗯，是。那就这样吧。可是我心里还是有点难受。你看我现在有多伤心，多难过。那怎么办啊？需要安慰啊。好了吗？一点点。一点点。今天好了吧？好多了。你别太过分啊。就差一点我就马上开心。滚下去吧。行，那我真的走了啊。走吧。拜拜。拜拜。我是这么考虑的。我同意。默默说的对，合适的人就要放在合适的位子上。你当不当团长这事儿，以后我不再干预。就即便是罗夏当了团长，河水也演不了主演。之前我对这事儿说的话太多了，主要是因为我自私使，然后还好面子。妈，你真这么想？我真这么想啊！一家人我还说两句话，我确实是好面子呀。确实，之前那十几年呢，被别人啊抬得高高的，鲜花和掌声，我确实有点飘飘然。再后来我就不愿意接受那现实，先是戏越接越少，然后被苏小棠给踢出剧组，所以就老想让人家尊重，被人家重视，然后我就错误的把这种期待呢放在你爸身上。哎，我也一直让你失望了。不，你错了，你是不管遇到什么事儿你都临危不乱，淡泊名利。接下来我正是要跟你学习这个，要不然我得被自己累死。所以可忙，我支持你的决定。谢谢啊。客气客气。这不好意思了我都。我觉得我们应该说点正事。其实我对现在这部戏呢已经很有自信了，也很有信心可以把它好好的完成。但我现在面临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我马上去国外拍戏了，我怕我太想你怎么办？You may be out of my sight, but never out of my mind。什么乱七八糟，什么意思？你明知道我英文不好，你还老跟我秀英文。好，我跟你说中文。虽然你已经走出了我的视线，但却从未走出我的思念。好感动啊，这句话。那我也回送你一句吧。嗯。Me too。你干啥我？你明天来送我吧。嗯，我明天送你。行，那个天那么晚了，你今天晚上还走吗？哎呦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人家只是问问你到底要不要在这睡吗？这么晚了多不安全。那天领导找我谈话呀，我太吃惊了，我当时就表态你比我强，我真干不了。我听见没有啊？听见了，听明白了。您没跟我抢饭碗，是我自己不争气。是啊，行，不说我，说说你，
坐，坐下聊。你想不想干这团长啊？我真不想。那江夜呢？明白了，不多说了。把这团里交给你呀、比交给别人都强。我你放心啊，一定全面配合您的工作。我真干不了。那你怎么面对江夜呀？他代替不了，他为了你当这个团长，那下了大功夫了，啊。